Hello，Hello，hello， 哈哈，我又回来啦。那么这款游戏呢，很高兴的是它有简体中文，但是不知道它翻的好不好。但是它有简中，我们就选一下简中吧。看简中，总是不是一切始于绿叶，一种没有意识的力量吞噬了阻挡它的一切。世上的生物群起反击，但一个一个倒下了。再度站起时，他们已变成那翠绿火焰的傀儡。只有大鼠，大鼠屹立不倒，坚持战斗，直到最后，在佩里克拉夫，绿焰熄灭了。但我们都知道，野火烧不尽，春风吹又生。梅拉，梅拉，你在哪里？美拉，给美拉的花，采集玫瑰。你在男爵面前，你的妻子美拉在你身边，她叫你弹奏剧毒之环。你知道她不是为了娱乐，而是对你进行考验，所以你弹了。但是美拉给男爵的只有沉默，还有蔑视的表情。男爵动手打他，哈。你叫唤起来，想要扑过去，然后是一片黑暗。从那天起，多少次过去了，你心里知道他还活着，并且有一天你会找到他。到那一天之前，你所拥有的只是这些花朵，你对他的回忆，还有一个为什么？我看看啊，梅拉给男爵的只有沉默，还有蔑视的表情。哈，我也想问为什么啊？这个是什么剧情啊？你站在男爵面前，你的妻子梅拉在你身边。他叫你弹奏剧毒之环，你知道他不是为了娱乐，而是对你进行考验。为什么？我也想知道为什么。我看不懂你这个剧情是在讲什么东西？为什么？不过这只老鼠年纪轻轻就已经有太太了。你的生命值很低，在这里你还可以找到一个小烛台。什么？一个酸苹果的。哎，我点下去怎么就不见了？耐力恢复，冲刺速度。那我这个衣服也要穿起来了。哦，已经穿起来了。哦，按左键就是吃。你的角色和装备书，有点可爱啊。这个一个吟游诗人的装扮十分简单，头巾是他在主人的指导下自己制作的。吟游诗人穿着红色的头巾，还有红色的绳子，这是我的歌谱。一位吟游诗人和一个姑娘的故事，他们因为拒绝为一个残酷的人表演，所以他弹奏，但是他太太不唱歌。哦，这是另外一首歌《瓶中天堂》，描述绿苑战争期间老鼠可耻的行为的歌。老鼠们坚持守住城关，但在最后一刻，他们丧失了勇气，所以不如拿出一个高脚杯，向绿苑的力量致敬，希望他的愤怒能够平息。但他们的背信弃义却是白费心机。事态并没有讨价还价的余地，高脚杯是一个剧毒之杯，从中流出的只有悲剧。所以这个少女是因为觉得这是在这个歧视老鼠，所以她不唱歌吗？这是一只天赋异禀的大鼠，双尾鼠。我的鲁特琴，这可以装备吗？你襁褓中的儿子布林的雕像，他居然还有一个儿子。呵呵，等一下。这是个装备，我的天，好吧，
一个空盆，睡眠，我是否需要睡眠？面包，神秘信息，到了旺塔丁来见我，将你的蛛丝马迹全部隐藏起来，然后悄然无声的，竟然还有个钥匙，所以我们被关在这里，这是牢，这就是他不听那个男爵的话，所以他被关在牢里面嘛。天啊，这老鼠有点可爱。格栅屋，哎呦，这个老鼠有点可爱，你看看这个脸。别这样，这么可爱的这只老鼠，你忍心它是一个狐狸结局吗？我的天，你看看这老鼠，这精致的小老鼠，它的耳朵还会晃，你看看这小耳朵，哈哈。这好可爱哦，对吧？这个真的很可爱吧？我只能说这个真的有点可爱吧。看这个眼睛，它还有一个小钱包，还有它的小尾巴。啊，控制一下我们自己啊！哒哒哒，变狐睡眠，我需不需要睡眠啊？这款叫做什么 ？Ghost of Tala。基本上我这么讲，一点意义都没有。因为我不知道这是什么，它的翻译是一个什么很奇怪的翻译。逃出我的牢房，技能没有技能，知识没有知识。好吧，目前我们什么都没有，我们把这间能搜刮的都给搜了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我把声音开大声一点，什么树？鼠传说，我把声音开大一点。哦，这个居然还可以搜刮东西！牢房名单，蒂洛，我们的名字叫蒂洛，吟游诗人。我的罪行叫做煽动叛乱，这么那个的吗？我们还帮你把门关好。对啊，它居然是款 RPG 耶，我的天，想象不到它居然是款 RPG。 你引起了警卫的注意，进入箱子并且躲藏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被打死！等一下，我还不知道怎么躲藏。这好歹让我知道怎么躲藏吧。我决定我们等一下先研究一下怎么躲藏这件事情。然后我觉得我要先吃点东西，我觉得有点饿。是说我的饱食程度应该看哪里啊？欸，我发现上面有苹果欸。发现这个钻可以跳。突然发现它居然可以跳，对，这个是可以用手把，但是我没有把我的手把带出来。它居然还有鼠臂，等一下我们先研究一下怎么隐藏。哦，这样子的。F5 是快速保存，那我要怎么出来呢？
好，出来。看看还有什么东西，上面有东西了。这个老鼠就一点都不萌了吧？但前面那该不会是一只小强吧？你可以四肢着地快速奔跑。Oh my god！这个黄色虫子也可以捡起来吃吗？我的天！前面那个是睡着的看守吗？哎，粮食哎！那我还不搜刮，我的天！你需要烛台。我要怎么？他不是说我需要烛台吗？那我要烛台干嘛？一直可以跟我的烛台一直用的蜡烛，什么意思呢？哦。红爪喙的旗帜，威权的象征。原来如此。哎哎哎！我已经……慢慢的 get 到了这个游戏的乐趣。你以为你在干嘛？你这只小老鼠，不请自来。阅读角度什么？你知道我是谁吗？这是什么？雪雕舞会。雪雕以举行盛大的舞会而闻名。因为我都不知道自己是谁。啊，你不知道自己的名字吗？红胡子克尔德，红胡子克尔德，不对吧？你是白胡子吧？他是什么什么什么的船员？奥托火药桶船长。一个著名的船长，哒哒哒哒哒哒，自己印刷并且发派他的英俊通缉令，让他获得了名声。好吧，蠢蠢的，你是来打劫我的吧？当然不是。要怎么样才能把你的臭味排出去呢？是你帮助我逃出我的牢房吗？哦，我想不行，哈哈哈！我需要你的帮助，因为我可以给你弄点吃，也许我可以弄到你的钥匙。我为什么要自由？自由是导致他被困在这里的原因，当然还有因为他盗版的事情，好吧？这里面有苍蝇，有凳子，有潮湿的空气，好吧？啊？什么？Why？因为他叫我海盗，但是你就是海盗啊！哦，从他嘴里说出来。但这不就是犯罪吗？那你为什么要杀他？我不是杀人犯，偷一瓶他的断肠酒，用夹竹桃酿的酒，可以哦。所以我们现在要去帮他偷警卫的酒。萌萌哒，谁忍心让这么可爱的一个小老鼠去做坏事呢？
是说我这个能不能把这个视角调远一点？我想想看，我看看我有没有办法。动态距离是什么意思？灯光距离、阴影距离、动态距离、离散距离，为什么我看不懂呢？但是我想要把视角拉远，我可不可以把视角拉远？这个视角有点近，我头会痛。这里真的很黑，我的烛台呢？需要下水道钥匙。看来我得去找那个家伙动手，但是我们现在木棍，按一投掷，我们是不是应该先存个档，在我们去找死之前。你为什么用我们？需要监狱万能钥匙哈？我可以躲盆里吗？这个是不是有点太显眼了？这是什么傻吗？这是什么傻吗？这不是摆明告诉你这里有一只老鼠吗？我的天！让我。我先过去偷，是不是马上被抓包？足以击倒没有头盔的警。我被击倒了。我觉得我要先想办法拿一个瓶子把那个警卫给打昏。看看哦，哎，不是说按中间键投掷吗？我都快把瓶子偷光了。哇，还是按一投掷。等一下，这是什么都丢不准的技术？等一下，
我是不是应该要找个地方躲起来？那个家伙醒来会不会来找人啊？目前看来，我好像还算是安全。那我偷偷过去看看。等一下，我应该先存个档吧。我需要进入一个藏身之所才能保存。他又睡着了。我好好看看里面有什么，先藏进去，然后好好出来。哇塞！睡个觉吧。哇，这个地方对一只小老鼠来说实在是有一点危险。它上锁了，我需要钥匙。马蜂窝居然还有这种东西！哇塞，等一下！一群愤怒的大黄蜂袭击了我。我无法携带更多蜡烛，这是不是有点危险呢？我需要拿到碗橱的钥匙，但是碗橱的钥匙在哪？抽屉啊。更多的瓶子，海盗配饰，海盗的耻辱。这么酷的吗？哇塞，这个游戏真的是太开心了吧！想让我点燃。无法期待更多的蜡烛。好吧，该出去。哎，等一下，空的，没有时间睡觉，我先存个档。房名单，我需要万能钥匙。哇塞，这是想干嘛？凳子，后面可能会有地方用得到吧？哎呦，等一下。那我是否应该？
给这只老鼠当头来一棍。啊！我需要行乞之门钥匙。诶，等下，我觉得我应该也要把那家伙先打昏。这已经被我打昏很多次。去死吧！好，还有没有地方要烧的？还是没有。罐子真的是我们最好的朋友，我只能讲，罐子真的太好用。先让我跟他聊聊。衣物，麻布头巾，海盗配饰。当你靠近某人时，不能换装。神秘的卡牌，懦弱，缺乏勇气吧。这是你要的那瓶酒。那你现在能帮我吗？我想要寻找我的妻子，是的。所以你没见过他吗？我被带进来的时候是一个人。那这地牢有名字吗？我在这里多久了？10多天了。再问你俩，颓然高地。你会说蜀语吗？你不觉得你知道欠我点什么吗？为什么你的尿壶里会有钱呢？因为他们会吞下他们的贵重物品。福林鼠币是鼠族五省的官方货币，它有1块、5块跟10块，上面有红爪灰的标志。他的尿壶在哪里？快住手！我根本就没看到还有尿壶这种东西。你这个只有一条腿的青蛙，你根本就没有尿壶，你这个骗子！哎，真的有在后面。如果你再也见不到我，那你应该跟我说再见，应该跟我说拜拜。好啦，我走啦。等下，现在我们要干嘛？我们现在呢？我看看哦，我现在我需要一个光源。啊，我需要下水道钥匙。那看来我得去刚刚那一个。我得
塞，去死吧你！我刚刚不是有偷偷摸摸的吗？我怎么还会被那个呢？我需要去用我的钥匙啊！好吧，不管了，走了。等下，关门。好了。我是不是需要补个血或什么的？啊，被淹没的密室钥匙。这么可爱的吗？我的天，萌萌的老鼠。但是这里居然什么都没有，我看看我有什么东西。我首先我可以换装是吧？所以我刚得到了一个很可爱的一个项圈，但是现在问题是我现在这样，还是我刚走的太大声了？会是我刚走的太大声了吗？我先藏一下。这个地方有没有什么地图或什么的？水桶。哎，这可以烧掉。我觉得我应该先在这边探索一下，他有没有把钥匙藏在一个什么地方？看看怎么卸下装备。这个视角有点近啊，这个视角有点近。如果他视角可以稍微拉远一点，我觉得我会好很多的。视角太近。我们刚打翻了两只老鼠，但是没有掉出任何的钥匙，没有掉出新的钥匙，只有旧的钥匙。我只好再走走看刚刚这条路，顺便把我刚刚没有捡完的东西捡一捡。蜘蛛可不可以吃？哇塞，我被捅了一下，好痛！我的瓶子都被砸光了，我没有瓶子，好气哦！尖角之鱼。来，哇！我的瓶子一下就用光了。我现在是不是应该补血？哦，还可以。啊，我没有瓶子了，怎么办？
马蜂窝，还是我可以用马蜂窝干掉一只老鼠吗？要干掉一只看守吗？空的木头，空的木头。钥匙会藏在哪呢？哎，那个墙上是不是放着钥匙？哇塞！Oh no！只好出动马蜂窝了。但我现在要怎么办？我现在该怎么办呢？这只老鼠，马蜂窝竟然没有用，我只能说，马蜂窝竟没有用。我只能说，要是现在又被他看到，我就很难看了。呼呼！我只能说，看来老鼠的智商还没有很高。看看啊，吃两个蘑菇，补点血。我能够躲的时间没有很多诶。比较好的应该是我先躲在房间里面，然后等那只老鼠走过去的时候，我再出来搬椅子，可能会好。前面花太多时间把瓶子都丢光了，害我现在没有瓶子可以用。我先躲在橱柜。哇，这样我看得到老鼠吗？我的天！这样我岂不是看不到老鼠？这样子呢？这样可以看到老鼠。我们等老鼠走过来再走过去，我们就出去。这个角度应该是，哦，可以。行乞之门，我需要补充瓶子，给我更多的瓶子。木
木棍可以用来打昏人吗？好像不行。好像只能用来那个吊桥机制非常敏感，有什么意义吗？这总不能是让我跳下去吧？那如果我用，如果我把这个。哎，那我是不是应该再去拿一根棍子？哎，怎么还一个旗帜？这个是门吗？哇，我已经没有，地上有个瓶子哎。冲过去，拿起瓶子把他打昏。死吧你！啊，我没打中。咋办？咋办？咋办？这是在哪？啊，我的最新存档为什么在这么远的地方？欸，我发现这个走路原来走走停停，他才比较不会注意到欸。所以一直走路，他的声音会引起他的注意欸。那我还不学聪明一点？我们先等他，先等他过，我再走。这个床铺没有东西。好，我们现在等那个老鼠过去，我们就可以。
我们就可以过了。我发现它其实老鼠走路是有脚步声的。然后我发现，我刚刚走过来以后，我才发现这里居然有一个梯子。就这里。这梯子是一个陷阱吗？我的天！我好像中招了，这好像是一个陷阱。作为一只老鼠，居然摔死。有东西可以拿，说起来，再搜刮一下。哎呦，那个老鼠在哪？他就不走了嘛，他。这次我应该要存档游戏。刚刚那实在是太蠢了，摔下去摔死是什么嘛？真是。先把我先把这个油罐应该是用来加灯笼的，我在想。
我先找个地方，还是我先做那个老鼠？我把那个老鼠做了，我好像不方便找地方躲。冲啊！冻泥。木之门钥匙，不管了，看我的。需要监狱万能钥匙。等一下，我先找个地方存档吧。我的天，先给个存档点吧。那我来看看这里有什么东西是我可以拿的。银油匙，哎，监狱的钥匙。银油诗人逃亡日记。让我看看，没什么帮助，但是我得到了万能钥匙。是说那个老鼠不知道会不会走到这里来？我是不是应该在这边蹲一下，看一下那个老鼠会不会过来？好像没人，但也许是因为他还躺在地上。这个游戏其实它是有脚步声的，我应该要把它的声音开大，因为它是有脚步声的。音乐。哇塞，声音突然变得好大。这声音有点大，等一下。这个叮叮叮是什么声音？监狱地图，囚犯日志。我现在不太确定脚步声到底应该是属于环境音效还是什么的。我总觉得好像听到什么声音。让我。哎，这难不成是逃狱吗？哦，那个噔噔噔是外面那个家伙在走路。
是我还没有把监狱搜查完呢。先把瓶子给捡了。烂泥罐，没穿鞋的警卫会滑倒。为护了，都好吗，老鼠？早上好。什么意思呢？你好像迷路了，小温度。我需要找到一些东西，你能帮我吗？军械库的钥匙，我用喇叭，我会回来的。看来他是一个问路的，我不太确定他，我不太确定他的那个走路到底算是环境音效。我决定我要先回去吧。前面可以用万能钥匙开的地方开过一次，因为我其实前面有很多地方我都想去看看，但是我先存个档哦，保存菜单。哎，等一下，这个地方跟刚刚那个地方是相通的。所以我现在拿到万能钥匙的话，想想看哦，前面是不是有地方是可以用万能钥匙开的？啊，拔完了。上下两颗，这么快就拔完了。拔牙都是这样子。好了，大老鼠快闪。我记得这里。通行证。哦，这居然还是一只在放屁的老鼠。他就是因为太臭才被他的同事关起来的吧。这居然真的有躲藏效果，你敢信？先快速保存一下。我感觉前面好像也有地方可以用万能钥匙开，对吧？
照理说，既然是万能钥匙，那应该也可以开下水道什么的门，对吧？对啊，我觉得这款还不错。你看它要可爱的老鼠，有可爱的老鼠，要什么都有。对啊，这就是一个门，里面什么东西都是空的嘛。让我来检查一下，万能钥匙可不可以开这种？不行，算你狠。说好的是万能钥匙呢？这个制作的这么仔细，应该不会再给我玩狐狸结局吧？基本上我没有玩《最后生存者一》，那我就不会玩二。那等我玩了一以后，我听到二的评价，我也不会去玩二了。此处应有老鼠。主要是我听说那很没道理。现在冲出去会被老鼠刚刚走过来，就狙狙。我们先往前搜索。现在呢，我要不要冒险再下去看一次，底下到底是什么状况呢？哎呦，差一点哦，吓死我了！哦，原来这个油罐是这样用的，把电充饱。OK，我是很想下去看看啊，但是我又有点存个档好了。可能是想要营造出悲剧的分团吧，谁知道真的就悲剧了呢？下面这个的好像真的很坑，他就只是让你下来捡钱，对，他好像就是让你捡钱的，好吧，上。啊，现在我们有一个监狱地图诶，等一下。守卫狐妖，等一下我们先上去。啊，不过时间差不多了，我们今天先到这里吧，我明天再继续。这个游戏还不错，我会仔细的玩这个游戏的。目前为止，它让我很满意。我先去存个档。是的，是的。好吧，那我们今天就到这边，那我们明天见，下家，拜拜。对，我觉得这款应该是良心作，目前看起来不错。